听讲你在找阿聪，敢那阿聪这两个字哦，世界歹找，啊，不过我拼死拼活，总算找到破案的关键。这个字，找到阿聪啊。会当受老夫人之托，照顾满园珍贵的兰花，一定是一个北兰花的老查某。想到想到，专家，专家，一定是北兰花的专家。所以我调查台南222家兰园，又搁亲身拜托其中较有可能的20家兰园。哦，所以哦，才无来甲老夫人请安呐。嘿，总算有消息了。这就阿聪啊，是，阿唔过已经不在人间了。是啊，原本注定爱死，阿唔过就等伊灵魂出窍的时阵，伊感觉有人在找我，有人在叫我的名，伊想讲，搁有人记得我，所以伊又搁带着希望试过来。到底找到阿聪无？预知结果如何，请待下回分解。你怎么把阿聪说死了？讲过就是安尼啊，爱加油添醋，爱去坐日记，大家爱听。其实我咧说新闻吼，找无转来的路，所以阿聪即马在对。我嘛唔知啊，你不是讲有个消息？我是讲有消息，苗叔找到了。兰园老板说，他确实在兰界待过。但是因为太爱喝酒，臭名远播，被同行唾弃，现在不知道流落去哪了。但他说他会帮我问啦，一有消息就会通知我。无找到你嘛，敢来报备啊？先来制造一波高潮啊！你也很会，没有你会怎么熬下去？我也不知道。啊，请继续。阿聪，找到了。在火燎市街头后面那间哪行？啊，你紧来去啊！阿哥，就在拄只，县民卡我讲阿聪又搁走了。请问一下，阿聪这人平常时是不是爱吸两杯啊？哎，对哦。以前有联络时阵，伊甲我讲，我若是转来吼，要炸阿根廷的酒哦，给伊，我有炸。安尼就对啊，县民讲吼，阿聪这人平常时二小酒醉，常常误代志，所以即马头家歹定伊啊。啊，不过无要紧，既然找到了线头，就一定可以牵到线尾。阿聪，我会继续找落去，一定有这件代志水落石出。你照顾一波，你等我消息，咱来走。